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仔日要给大家介绍的是什么歌呢？今仔日要给大家介绍的是朱海军好听的歌这首叫做《网络的春花》，网络的春花这首歌呢词曲都是石国人先生的作品来，我们看一下左上角这一堆，来，E 等于 F， 这是一首 F 调的歌曲这是一首 F 调的歌曲，一个小节有4拍，速度是63，一分钟有63拍了比心跳慢，对不对？来，我们来看这个双手念着青春时你写的批我要翻起一字一字这个字有空起来，虽然不是闭口音，但是它是一个促音，大家要注意来嗦来，对，我们看哆在哪里？哆在这里，哆西拉嗦，来嗦拉嗦，哆瑞咪咪瑞哆拉哆，哆瑞咪咪咪嗦拉嗦嗦嗦咪瑞2 3，再来一次。嗦拉嗦哆瑞咪咪瑞哆拉哆，哆瑞咪咪咪嗦拉嗦嗦嗦咪瑞2 3，来岁月岁月这是一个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这边安怎唱呢？拉嗦嗦嗦咪拉嗦嗦嗦咪这个嗦比较长，拉嗦嗦嗦咪这个近两个拉前面的拉跟后面的嗦都短拉嗦嗦嗦咪哆哆瑞咪咪咪嗦拉嗦嗦嗦咪瑞2 3，还起来，我们唱歌词，双手念着青春时你写的批一字一字想着岁月的经过，岁月要注意来，我们从头，双手念着青春时你写的批，一字一字想着岁月的经过，来，再来，哆啦啦嗦啦嗦啦嗦咪，哆啦啦嗦啦嗦啦嗦咪，来，我们看歌词。网络的春花，无惜一切秀无惜一切，这里有装饰音有一个嗦是装饰音。网络的春花，无惜一切，瑞哆瑞嗦咪咪瑞哆拉哆，这个 D 呢？低音的嗦，这个呢高音的嗦，瑞哆瑞瑞哆瑞嗦嗦咪嗦嗦咪嗦嗦咪要高8度瑞哆瑞嗦嗦咪瑞哆拉哆2 3，瑞哆瑞嗦嗦咪瑞哆拉哆2 3，来，风雨声伫伊的心内飞，心心有2个音，飞有装饰音风雨声伫伊的心内飞，停，好来，艰辛等待霜风过，嗦啦哆哆哆哆瑞哆哆，嗦啦哆哆哆哆瑞哆哆，嗦啦哆哆啦嗦啦嗦嗦咪，嗦啦哆哆啦嗦啦嗦嗦咪，来，我们连起来唱，嗦啦哆哆哆哆瑞哆哆，嗦啦哆哆啦嗦啦嗦嗦咪，我们唱歌词，艰辛等待春风，对不起，霜风
见心等待算风过，一生望你来做伙。搁一摆来，见心等待算风过，一生等你来做伙。大家有发现我唠到什么物件无？有无？有吼，对啦，你看，这心袂记空起来啦。啊，心是闭口音啦吼。见心等待算风过，一生望你来做伙。来，过来，咪嗦啦啦嗦咪，嗦啦嗦咪瑞，瑞咪瑞瑞。咪嗦啦啦嗦咪，嗦啦嗦咪瑞，瑞咪瑞瑞。来，颈微有3个音，这是一个3连音哦，请要注意哦，要快一点。不过呢，那是唱歌词的时较辛苦啦哈。啊，咱若唱歌谱的时啊，瑞咪瑞啊，唱颈呢，颈啊，滑过去，轻轻转过去就好了哈。敢放袂记，时间凋零的情话，情话啊，这样子就可以了哈。敢放袂记，时间凋零的情话。来，我们从根心这里来，见心等待算风过，一生望你来做伙。敢放袂记，时间凋零的情话。哎，接下来，嗦啦哆哆哆哆瑞哆哆，啦嗦啦哆啦嗦啦嗦咪，嗦啦哆哆哆哆瑞哆哆。啦嗦啦哆啦嗦啦嗦咪，这个啦嗦跟这个啦嗦无同款哦，伊前面休息吼，啦啊嗦，行啊好，天顶的明月，天顶的明月，这个明很短哦。来，我们从这里，南着山明甲海誓，南着山明甲海誓。行互天顶的明月，行互天顶的明月。哎，这个节奏都不一样哦。你看这个哈，这个2头短，中间长，这呢2个平均，这个前面长，后面短，都不一样哦，要注意哦。来，我们从这里一样来。南着山明甲海誓，行互天顶的明月，放互飞。咪瑞哆瑞，瑞咪拉嗦嗦咪拉嗦，3、4，来这里，咪瑞哆瑞，瑞咪拉嗦嗦咪拉嗦，放互飞，飞向你的心肝底。好。从这里根心这里来，根心等待算风过，一生望你来做伙。敢放袂记，时间凋零的情话。南着山明甲海誓，行互天顶的明月。放互飞，飞向你的心肝底。瑞瑞哆瑞咪嗦，啦嗦咪瑞哆，3、4，瑞瑞哆瑞咪，不对啊，有没有发现不对啊？这个对的要短，你看它2行，2条线，它1条线，瑞瑞哆瑞咪。瑞瑞哆瑞咪，瑞瑞哆瑞咪嗦，啦嗦咪瑞哆，3、4，望落的春花，无怨天地。哎，这里有一个特别的地方，一定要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这一个小节。你看，1、2、3、4，1、
2、3、4，大家都4拍，只有他是2拍。你看这里有一个变调的哈，变调的这个变节奏的符号在这里，它变成2/4拍哈。无怨天地来这望路的春花，无怨天地2、3、4。好，到这里呢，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哈。来，我们从头来唱啊，双手念着来，1、2、3、4，双手念着。青春是你写的批，一字一字想着岁月的经过。2、3，望路的春花，无惜一切，风雨声伫伊的心内飞。艰辛等待算风过，一生望你来做伙，毋敢放袂记时间凋零的情话。揽着山明甲海誓，行互天顶的明月放互飞。飞向你的心肝底，3、4，望路的春花，无怨天地2、3、4。好，这首歌呢，到这里呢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你喜欢吗？这一首歌呢，只有一个地方了一小点小小的地方要注意，就是这里望路的春花，这个前面短，后面长了，对不对？望路的春花你要唱望路的春花就比较平淡了这里有一点变化，望路的春花，还有前面还有前面呀的明月呀的明月伫遮揽着山明甲海誓，行互天顶的明月跳互天顶的明月，行互天顶的明月行互天顶的明月，行互天顶的明月只有这个地方这2个地方要注意其他呢应该大家都没有问题了这里来我们把副歌再唱一遍来。艰辛等待算风过，一生望你来做伙，毋敢放袂记时间凋零的情话。揽着山明甲海誓，行互天顶的明月放互飞，飞向你的心肝底。望路的春对不起，望路的春花，无怨天地2、3、4。好，到这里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你喜欢我们岳云爱唱歌介绍给你的好听歌曲吗？欢迎到 YouTube 来订阅并打开铃铛，就会有声音来提醒您也帮我们分享给你喜欢唱歌的好朋友，大家来一起加入欢唱的好音列。今天望路的春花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